家好，我是黛西，我们现在是要去9份23连心露营区露营哦。就是今天是第一次露营，有没有发现我们后面突然多很多东西？第一次露营才知道原来东西这么多，会把整个车塞满。很多人说第一次露营啊，首次开帐必下雨，没错，今天是下雨了。但我希望等一下我们下车的时候，就是雨不会这么大，或是至少在我们搭帐的时候可以不要下雨。加油，希望可以顺利。希望今天首路可以顺顺利利。Said meditate, it's pretty cool that I'm alive and have better days. I could walk, see, hear, I should celebrate. Think I could change my mind, maybe elevate. Living life every day, late at night, not okay. All I want. 耶，我们汇合了。耶，又下雨了。傻眼，傻眼。现在下装备了，我们小悍马，还有一只狗，下狗先。Kind of stuck between a rock and a hard place. Do I work hard or live at my pace? You're only young once. Yeah, that's all great. 现在搭好帐篷了，这个是玻璃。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们一忙就忙到现在了，从白天忙到天黑。哎，君君出来了，在这里。对，然后现在有人在做东西给我吃，我就是等吃而已耶。Some of us need work, others need fun. Some of us need purpose to overcome. But try to do what you love when it's said and done. Cause there's so many differences in each of us. 下一点钟，我们要摘桃，好热，火锅，还有一只狗。练习了很久，真的、哦，你真的不是用 Costco 的打开方便吃的，不能揭穿这个秘密啊！好吃多的冷冻炒饭。Some better days, cause all I want, and I pray, I believe in the better days. 刚刚伯尼带我去看夜景，然后去逛一下营本部，后来为什么帐篷的灯关了？结果因为是要帮我庆生哎，我的蛋糕，好用心哦，吃个蛋糕，暖哎，而且可以超亮，一条亮，一条亮，最亮最亮，哦，超亮超亮，你要按正常的亮度。起来，起来，不要睡觉，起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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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起进去，进去啦！Hi, 我睡了一个不是很安稳的晚上，因为我觉得全世界都在打。原来首露露营是这么大，然后有一个帐篷就在我们很近的地方。他就是因为他们一直玩游戏，玩到半夜，感觉整个露营区都大部分都醒了，然后他们还继续在玩游戏，然后就很吵很吵，然后吵到隔壁的小孩子也爬起来，然后一起就在那大哭，然后一起很吵，然后我也不知道几点才睡着、这就是露营，你还想来吗？哦，对，我想要找看有没有说什么14岁以下的小朋友不能去的露营区，如果有的话。欢迎留言推荐给我。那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路友们有什么心得。两位路友，嗨，我是路友，我
是我们第四次露营，第三次来到这种这样的营地，然后我们也觉得好像有点太挤了。什么叫做这样的营地？就是户外的，户外装备露营。然后我们还是觉得这边好像有点太挤。什么是装备露营？就像我们这样子啊，自己带装备就装备露营。那就是露营吗？另外一种是完美露营啊。哦，我们这是去自然圈，自然圈它就是一个圈一个圈一个圈，就是你自己的人就在自己的圈，不会跟别人吵闹。它就每个圈之间都是隔蛮开，就那种就很不错。虽然它不便宜，但这个就是有点太挤了，超挤，真的很挤。然后那个专门。一帐旁边都有洗手台，但是别人洗手中你都听得到，超级吵，流水声。这没办法啊，那么安静，他真的很远就在洗手间，这边太安，身上太安静。帐篷其实是一片布而已，所以隔壁打呼讲话干嘛，你绝对听得到。所以这最棒的方式就是戴耳塞。哦，最棒的方式就是戴耳塞，就是不要来录音。对，不要来录音，想清楚，想清楚。当然就是比人家这次更吵。哦，像这只狗。你干嘛吵？怎么了？怎么了？你干嘛？怕的就是别人。哇！全世界你最吵，嗯。耶，今天的早餐开心，就是负责吃的，耶耶。刚尝削削苹果，这是我极致，就是这么尝。我辛辛苦苦削一个苹果，都不值。你来看，长这样。昨天全年买的，傻眼了。OK， 跟小南干杯。What's wrong with me? I just feel weight pushing on my chest and it squeezes till I suffocate. Better change my mindset, meditate. It's pretty cool that I'm alive and have better days. I could walk, see, hear, I should celebrate. Think I could change my mind, maybe elevate. 来开箱波尼的帐篷。Hello， 可以进去吗？耶，是两房一厅哎，超酷的。你先来，先讲他们气垫床，有够厚，这么厚，比我手还厚，我的手大概大概是15公分，应该是有快30公分。还有一个窗户，太疗愈了吧，喜欢哦，你挑一个。你帐篷满意吗？超满意，今天就骇客，快点找我合作。来看我们的帐篷，我们帐篷超小的，迷你可爱却实用，已经收干净了，收好了，是拉夫玛的帐篷。哎，你觉得你的帐篷怎么样？为什么？就是露露可以丢了。为什么？胶头掉了。啊，但是可以用啊，天幕帐就好啦。单用啊？不行吗？是还可以啊，我觉得。省钱还是继续用啊？单一组 OK 啊，刚好天幕帐有帐篷，刚刚好啊。小悍马帐篷同一色系，但小悍马有点坏掉了。收线就是要这样收，厉害哦！收完账了，再吃剩下的东西。耶、yeah, ，好累哦。Well, I just wanna be happy. How to get there? Glad that you asked me.I think it's different for everyone. Some of us need work, others need fun. Some of us need purpose to overcome. But try to do what you love when it's said and done. Cause there's so many differences in each of us. 谢谢壮丁，壮丁把我们的地垫收回去了。这边，你看到吗？谢谢这次帮你 carry 我来露营。那有没有下次呢？绝对有。我考虑一下哦。等你。好，拜拜。拜拜。好，我们今天来到的是923的新的园区，但基本上它就是分成几个区域，有几个道路可以让车子开进去。那来到这边的话，就是先开车进去帐篷旁边，把你行李卸下之后，然后放在停车场。因为我们现在要退房，所以停车场很空。我自己是不太建议你们住在停车场旁边的帐篷位置，因为我昨天经过的时候一直觉得，有个臭味，不是很舒服。那我就这边缺点啊，就是很挤，很挤，很挤，每一个营位中间都很挤。从一开始进来啊，那边是一个游乐设施区，然后营本部有卖一些小东西，冷藏柜跟冰箱跟冷冻柜都有。再来的话就是还蛮大间的浴室、厕所都算干净。厕所公司是8点到10点的，有，没关系，饮水机可以用。
want, and I pray, all I need are some better days. Yeah, all I need are some better days, cause all I want.Stuck between a rock and a hard place. Do I work hard or live at my pace? You're only young once. Yeah, that's all great. But I also want a future where I'm okay. Living life. 记得要订阅、按赞、加分享。拜拜。Wait, no, it's sleeping in on Sundays. I guess it's different for each of us, and that's okay.